走过许多地方，最美的还是我们新疆。乌鲁木齐的西大桥，对，很有名的 CBD 商业中心，西大桥。这边那栋楼还有点好看。这个西大桥是个高架桥，它不是立交桥，所以它车这样转个日，转不上去。这个就是咱们现在走的这条路，就是河滩路，把乌鲁木齐分成东西两半。这从西大桥分的吗？不是，就这条路整个把城区分成两半。这是全中国唯一一个城市有一条快速路把城市分成两半，其他城市都是环城路。空行人要实行。然后晚上就和我侄子一起烧烤。兄弟来，走一波，不喊他们的口号，他们没给赞助。千玉酒业，这个感谢千玉酒业提供的乌苏啤酒。好，你垫一下，这个可以。可以，不错，专业。巧克力吗？甜筒。对。今天7月31，老男孩第44天，我们准备离开乌鲁木齐，前往吐鲁番。喂。新疆这边摩托车加油比较困难，一般摩托车都不会给加。像我们这种旅游的这种，好好说一下的话，还是没多大问题。压住。这里就是三十里风区，风比较大一些。从乌鲁木齐出来叫柴油风。已经到达大阪城。那首歌不是唱的吗？
花瓣真的是都应有营养，西瓜是大有甜啊。花瓣真的姑娘辫子长呀，两只眼睛真漂亮。如果你要嫁人，不要嫁给别人，一定要嫁给我。带着你的嫁妆，带着你的妹妹，赶着那马车来。注意靠边一点啊！大车那个过来会有气流，今天风比较大。收到。文夏的背影还都像我的，他们三个都是替身，你们俩都是我的替身。过了收费站以后，那个小草湖那块儿可能还有风，然后把那块儿过了以后，风就慢慢小了。我现在在那个小草湖收费站上，然后我待会儿冒着生命危险给你们下去感受一下这儿的狂风，好吗？我靠，摩托车！我现在要下去了啊，鱼丸刷起来！我真要下去了啊！我是，看到没有？不行，走。不是，我现在给那个看一下拍纪录片那个镜头，让他们感受一下这风。走，这得干嘛了？你们走，我现在让他们看一下这个风，别把车门吹掉了。我日，好，我要下去了啊！我操！看到没？赶紧上来！来吧。让他慢点。没事，你走慢，我在后面给你挡车。我操，太危险了！幸亏还是老司机啊。有点骑，车一过，我操，这个风不是盖的。大车过去，这车都在晃。现在这个风走公路上面特别危险，走下面吧。大车一过去，山的这个车都在晃，都是摩托车了。